陈奕迅最近就去到各大专院校举行巡回分享会，不过今日就有报道指在其中一站就发生了一些不愉快的事件。事源有网友透露，在分享会开始的时候就已经有不少学生在台下面低头按电话，不过当然 Eason 就看不到这一幕啦。之后 Eason 和其他人就在后台走出来，一开始台上台下都是正常交流，而当时 Eason 都表现得很活泼，还很好笑容。但是到了问答环节，就有同学借发问问题，要求完场之后和 Eason 合照，亦都有同学被点名发问之后竟然不问问题，反而是同大家炫耀自己曾经和 Eason 的合照，令到 Eason 非常不满，还向台下的学生做出手指攻向下的动作。但是之后 Eason 都有向在场的学生道歉，又说自己当时很生气，因为他在台上面见到不少同学在玩电话，好不尊重台上面的嘉宾，又请无心交流的同学离开，最后还取消了大合照环节。